把我拽的拽不出来了嘛。又不找车啊？哦，都是你跑开了4到年刹车的。距离是不是距离有点短？5米嘛。这块你4到刹车再抓才不是哦？哦，我们也喇叭你就停了啊。哎呀，刹不准，就怕这个刹车不行。你保走了，你踩对刹车。哦，这个慢。保走了。对的呀。好去开啊？就不开。这哪个是个？哦。这是俺们给我买了。拉不断了。拉断了，再拖加哪个是怕这个再拽断了就不拉出。啊，是了。必须要搞。断了不好拉了。那么制造就全拴好。把这块是拴到那去做保险了。哪个是拴好了？爸爸。给钱留，可以吧？哦。车追起来。不怕。再打手。这把车追起来。可以。要看。可以。你多少花？爸。可以。爸爸。哦。爸爸。感觉他俩还4个就多了。弄这个不要。就我再弄个再不来了。这边都不来了。麻烦这菜籽要多起。不列。记得。知道了。是我的。记得给丢了高这个的啊。爸爸。记得跟老爷一头他做。记得好一他。没有想你都马上就刹车了，你又不能快了你怕你断了。我哪边的？哎呀，正上来一个大车。你把你啊！快点吧，快点，水很少。我上衣服和后身。对，过来的，啊，对，他这不去的。老友走的了。老友今儿江上乡的，第二个江上。原妈妈还在了吧？两母子两个才叫来。哦。两个就送个回呀，说嘞。我咋写好？
我先看看你哪里有流子。不坏吧？在我见你我不在那再走吗？哦，能不能陪我到大学里过？不敢死到，他就是那个太啥时候要过没？是吗？没啥子，稍微也算有啥。因为现在刹车几乎是没有了，下这个坡的话比较一个大坡，就这个坡，它已经下去了，下来再用拉上。好不容易出来了，找一个修车的地方，拉到修车的地方了，看看是什么原因坏了。就是皮带断了吧？还有其他地方？把电机坏了。我二舅送我三老姨去，我给你买下。三老姨走了以后，我才发现我把钱给了他，他把钱给我藏这里了。就是这个部件坏了。修了半天，终于修好了。发电机、皮带这两个东西坏了。在农村坏了车就是不好，连个修车的地方也没有。